欢迎收看台湾十家电视台天堂咖啡厅，我是赞赞，我是赵牧师。赵牧师，我想问这个礼拜有什么样的好消息可以跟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分享吗？上个礼拜我们谈到，如果我仍然天天有在过患软弱中，我仍然可以拥有耶稣一次的永远的赎罪祭吗？上个礼拜我们说可不可以？可以。好，那么这个礼拜谈完赎罪祭，我们就要谈挽回祭。但是谈挽回祭呢，我们就必须要谈神的同在，因为耶稣在地上还有一个名字叫做以马内利，不是台湾的内利哈，是台湾，不是台湾北部的内利，是什么？以马内利。就是神与我们同在，所以耶稣的赎罪祭跟耶稣的挽回祭在我们身上会有功效，是因为什么？以马内利，就是神的同在。那么等一下我们再来解释什么叫做神的同在，因为三层天的预言也是属于神的同在。那我想在这个礼拜，让我求问神，这个礼拜有什么样的话语来对现场观众朋友们说，好不好？我就可以直接开始分享我今天的三层天。当我在这个礼拜我问神的时候，神让我怎么到三层天呢？这次神好像他就让我像搭他的云彩，我就看到好像有云彩飘到我的前面，我就想说我可以躺躺看吗？还是我会掉下去？可照理来说我上三层天从来没有掉下去过，那应该是很平安啦，所以我就上去试试看。我上去发现我没有掉下去，然后感觉是软软的，真的你的身体你知道吗？软软的。耶稣复活升天的时候，到了半空中，有一朵云彩把它什么接住啊？它云彩就是水啊，水汽啊。对。哇，你的体重比水汽还轻哦！哇，太棒了！大家都可以上去，没有体重的限制，没有那个飞机的 kg 数，所以我就上去，他说哇，真的可以上去啊！你就会感觉到软软的这样。当我上到三层天的时候，我就看到很多那个皱眉头的人，我就想说为什么他们都皱眉头。那我就看到有很多人就是在捶心脏，你知道当我们生气，或是我们说以台语说无助，就是当你觉得很忧郁的时候，很忧愁的时候，就会捶心脏。我就看到有人在捶自己的心脏，我就问神说为什么他在捶心脏，我就看到烦躁两个字，然后我就看到这些人有个声音是，我现在做的决定到底能不能收回，我现在做的决定到底对不对，尤其是在工作上面，我看到有很多的好像合约书，我看到这些合约书就好像要签还是不签，然后就看到有人在下笔的时候一直很犹豫，所以神就对我说，这些人都是很忧虑、很忧闷、很烦躁的人。我就问神说，那我要怎么做？接下来我就看到神，他就用云彩排成了我现在看到的三个经文。诗篇42:5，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里面烦躁？应当仰望神，因他笑脸帮助我，我还要称赞他。诗篇46:1说到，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诗篇61:3说到，因为你做过我的避难所，做过我的坚固台，脱离仇敌。所以当我看到这三节经文的时候呢，我就看到了一个好像我们看电影的时候，你知道两国在打仗的时候通常会有一个城墙，你会有一个攻城的那个城门，所以我就看到好像一个很高的建筑物，然后我就看到一个城堡，然后我就看到很多人就躲在这个城墙的后面。神就跟我说，这个是他的避难所。我就发现原来神的避难所不仅是避难所之外，神还跟我说这是他的坚固台，所以我们是可以躲在后面脱离仇敌，我们是可以躲在后面，当你打仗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被保护，非常安全，因为那些弓箭是进不来的，它是射不进来的。
所以当我看到诗篇四十二篇第五节的时候，神就说，你在忧闷里面吗？你在烦躁里面吗？但神在对你说一件事情，他不仅要成为你的避难所，成为你的坚固台，他还要笑脸帮助你。所以我就看到有一只手好像伸下来，然后我就看到抓住这些好像很烦忧、很烦闷、很烦躁的人，他们的手，我就看到有一只手抓住，神就对我说，他的帮助，他的笑脸帮助我的这个帮助，还有在后面说到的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的时候，我就看到 always 这个英文字，神就对我说 always 的意思就是在每一个时刻，他没有任何的遗失，没有任何的遗漏，所以神就对我说，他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所以也许你觉得你在这个忧闷跟忧愁跟烦躁的时候，你会很怀疑，我现在做的到底是不是对的，我现在做的事情，我现在做的决定到底要不要收回，要不要反悔。但是今天天父在对你说，他在你随时的时候都能够帮助你，他是你的避难所，是你的坚固台，是你的力量，并且只要你仰望他的时候，他能够笑脸帮助你。仰望是你只要抬头看他，就像上个礼拜说到的，没有任何的交换条件，当你只是仰望他的时候，他就用笑脸回应你，并且还告诉你在每一个 moment， 在每一个时刻里面，他都是你随时的帮助。那我想这样的三十天跟这个礼拜张牧师你要分享的信息是不是有同样的关联呢？你知道帮助这个字是在新约的用法，是他就是神听到你的呼喊，听到你的呐喊，听到你的恳求，听到你大声的祷告，是听到你想要依靠他，他就怎么样，奔跑而来。嗯，哎，这个不一样哦。好了好了，我帮忙你啦，但是呢，等到我有空啊，我这个做完了再来帮忙你。不，在新约里面，这个帮助神是什么？奔跑过来。他奔跑而来，原来因为我们是他的儿女们，当你的孩子在叫你的时候，你听到他在呐喊的时候，你会放下你手中的，立刻怎么样，奔跑而来帮助他。是，所以原来呢，今天神给我们的预言是什么？当你自对你自己说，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们里面烦躁，你知道吗？我们就会被这一个感觉带动，然后我们今天就怎么样，化工了。对，没错，今天就垮了。今天我们一整天我们的工作就没有效率，我们今天一整天都是愁眉苦脸的。这个时候，如果今天你正在这一个光景的里面，你真的说我的心累了，你说我真的完蛋了，我真的没有办法了，没有救了，没有机会了，但是今天神借着站在上三层天，正在对你这样的人，对你发预言说，你要应当仰望神，因他笑脸奔跑着来，要来帮助你，然后你要做什么？赞美他，好不好？你今天特别来为我们这些有这样的状况、有这样的困扰的人，带我们祷告，而且慢一点，最后那一个奉耶稣的名祷告，让他们就是 yes。让他们有这个 yes， 这就是我要的感觉。安利好不好？好，好，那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亲爱的耶稣，我谢谢你，主，你说你是我们随时的帮助。主，这个随时的帮助，也就是你的同在的意思。主，就像刚刚张牧师说的，你好像听到我们的呼喊声，你就奔跑来。
回应我们，主，因为你是我们的父亲，主，当孩子 有呼喊的时候，你就放下你手边的工作回应我们。所以主耶稣，我们里面会有忧闷，我们会有烦躁，我们有很多的不确定感，因此我们就觉得我们好像不确定能不能继续往前行。但是耶稣，你说你笑脸帮助我，主，你说你在当我们仰望你的时候，你就用笑脸回应我，你没有不耐烦，你没有好像烦闷，因为你对我们永远有耐心。所以耶稣，我说我谢谢你，主，你让我们真实的看见你是我们的避难所，我们的坚固台，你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随时的帮助，尤其在患难的时候，主，你不是在顺遂存在的神而已，而是在患难中你依然掌权的神。所以主耶稣，我说，主，我谢谢你，主，在患难中，主，你依然掌权，在我们焦躁不安烦闷忧虑的时候，你依然掌权。耶稣，我谢谢你，因此我说，主，我相信你挽回祭的福音要发生，你神同在的恩典，你神同在的那个好像属灵的氛围要发生，来影响我现在我的环境，我的自然界里面所经历的事情。因为主，我知道当我把我自己交托给你的时候，主，我就知道我可以仰望你，你是我的避难所，我的坚固台，你必保护我，保护我在这些患难的攻击里面，患难的忧虑里面，患难的烦躁里面，患难的忧愁里面。主耶稣，我谢谢你，因此我说我称谢你，我称赞你，谢谢你。这样祷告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阿们。你有没有 yes yes yes？ 那我想问姊妹，是今天的神同在也要 yes 一下？哎，是的。为什么我要特别要站站啊，要讲慢一点点呢？因为我知道，当你在这一个忧闷烦躁里面的时候，你别再说了啦，你别再跟我说了啦。所以我为什么要说慢一点，原来就是什么，因为对在这样的光景的人，如果我们用正常的速度，你会听不下去，但是如果我们慢一点点，非常的肯定，又慢一点点，会带来那个平静的语调，会让他们觉得什么？我们的节目就是要来带出一个属灵的影响力。Yes， 好的，我们先解释。你知道挽回祭要让它应验，就是神的旨意，除了赎罪祭以外，还要挽回祭，还要神同在，你知道吗？要让挽回祭应验，有两件事情是我们必须要学习的。第一个是神同在，第二个是什么？等候。哇，神同在跟等候刚好是很多人的软肋。什么叫做神同在？好，我用使徒行传10:38来对耶稣在福音书里面所行的各样的神迹奇事，包含他的复活。圣经把耶稣在福音书里面所他30岁出来以后所做的事情称呼为神同在。这么说，神怎样以圣灵和能力膏拿撒勒人耶稣，这都是你们知道的。他周流四方行善事，医好凡被魔鬼压制的人，因为神与他同在。所以神同在三个，第一个叫做神自己工作，就像神自己带战战上3层天，这就是神自己的工作。神拣选的某一个人，这是神的工作。第二个是神的能力与你同在。第三个就是圣灵的能力与你同在。
而这一切叫做恩高。下个礼拜我们会谈怎么样让你的恩高能够提升。所以弟兄姊妹，一个人能够信主是被圣灵感动，这也叫做神同在。当你认完罪，相信你的赎罪祭以后，你开始有平安的，这也叫做神同在。神把出人意外的平安给我们。那么如果你有恩高，就能够借着恩高圣灵的恩赐发生在某人的身上。那某个人曾经这两天有一个人打电话给我，我在某一个平台上面，那一天我说 call shoulder， 我们台湾叫五十肩，国外叫做 call shoulder， 叫做很冷的肩膀。那一天当我在说 call shoulder 的时候，那个人就得医治。那么那个距离五千多公里呀、怎么得医治？那一天我奉主的名，这 call shoulder 奉耶稣的名离开，那么他得医治，这叫做神同在，神的恩高在我们的身上。第二个等候，你知道等候有一首歌说，等候就像乞丐的感觉。而我发现，包含我自己，我们基督徒都喜欢怎么样？快速的，快快的。因为我们没有耐心等候，你知道吗？快快的叫流产，那么十个月叫生产。我们要学习等候。为什么神要我们等候？来，我们来看一节经文，在以赛亚书30章18节，耶和华必然等候，要施恩给你们，必然兴起，好怜悯你们，因为耶和华是公平的神，凡等候他的都是有福的。这一节经文讲到神等候我们，同时也讲到我们等候神，你知道吗？当我们等候神的时候，我们开始使我们提升我们的生命，我们开始渴慕神的同在，这叫做往前走一步。当我们开始感谢赞美的时候，当我们不再抱怨的时候，我们往前走一步，那么神在等候我们，神也往前走一步。原来等候是神在使我们在做一些的调整，做一些的改变。就好像春天撒种，夏天生长，秋天收割，冬天收藏。所以弟兄姊妹，等候是神现在要等候我们成熟，神在等候我们成长，神在等候我们进步。而你知道挽回祭要应验，神的旨意要应验，神正在等候我们。但是我们说我们在等候神，是的，神正在等候我们成长。但是我们通常在等候的时候，你可别老讲了啦，我很生气了，神都没有做事啊，我受不了的啦，我等不下去的啦，我现在怎么样怎么样。你有没有发现等候的时候刚好把我们的缺点，把我们里面的那些东西通通坦然的怎么样啊，没有隐藏的被显露出来。原来等候才能够看见我们的生命是成熟的还是糟糕的。所以挽回祭一定要有神的同在跟等候。好，那我就讲一个亚伯拉罕，圣经这么形容亚伯拉罕呢，他因为经历等候神的挽回祭这个福音，今天你才能够看这个节目。而我们的
我们的导播才能够在房间帮我们两个人录。没错。为什么？因为亚伯拉罕学到等候跟神同在，在圣经新约圣经的马太福音一开始的前面两节经文这么说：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注意哦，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那么到底是哪一位亚伯拉罕的后裔？神的心意是以撒，但是亚伯拉罕跟他的太太的心意是以实玛利。你知道以实玛利从神的角度来看，从耶稣基督的族谱来看，是以撒，不是以实玛利。现在当神跟亚伯拉罕，他76岁的时候，神跟他，他很有钱的，可是神显现向他显现，神说我要祝福你，他说你还祝福什么？你没有给我孩子，我所有的财产，他当时是大富翁，要给我家里的仆人以利以谢。神说不，我会给你孩子。神带他去出去帐篷外面看天上的星星，看地上的沙。神跟他说，将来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地下的沙这么多。亚伯拉罕说他相信，那时候他76岁，他只有用一年的时间成为大富翁。可是呢，等了10年，到86岁，他的太太说不要等他，神不会给你小孩。亚伯拉罕那时候已经是什么，跟我们一样，好像基督徒，是一位义人，但是他听他太太的话，娶了他太太的妾的女婢女，成为他的妾叫夏甲，然后生了以实玛利。你知道吗？他败坏了神的旨意，败坏了人类的耶稣基督这个救主的族谱，不是以实玛利。在他还能够生小孩的时候，他生出了一位叫以实玛利。可是以实玛利不是神在永恒之前就设立的耶稣基督的家谱，神设立的是以撒。弟兄姊妹，这个时候亚伯拉罕他需要赎罪祭，他需要挽回祭，他需要神的同在。弟兄姊妹，也许你真的是搞砸了，你做错决定了，而且成为事实，影响了你，破坏了神在你身上的旨意，破坏了神要给你的祝福。就像亚伯拉罕86岁生的以实玛利，可是神要他的，要给他的是谁？耶稣基督的族谱是谁？要亚伯拉罕生以撒。以撒是什么？欢乐的意思，欢乐的笑的意思。以实玛利是什么意思？神看顾我这一个可怜的人的眼泪。你发现神不是要你愁苦，神是要你欢乐，要你欢笑。所以这个时候亚伯兰怎么办？在他过了13年，我相信他非常的懊恼。如果今天他知道了这个信息，他说：神啊，我的赎罪祭，我的挽回祭，神的同在，我需要啊，我很后悔，我很遗憾，生的以实玛利，我破坏了神的旨意，我现在不能够怀孕的，上帝啊，对不起，
他跟他太太不能够再怀孕了。13年后，这一天神向他显现，神说你要改名字叫做亚伯拉罕，叫做多国之父。然后神跟他说你要怎么样新割礼，然后神说我要让你明年的时候你会生孩子。结果亚伯拉罕他心里嬉笑，我跟我太太都老了，不可能。接下来神跟他说什么？神跟他说明年这个时候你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取名叫以撒。各位，他已经跟他太太不能怀孕了，神的旨意破坏的，人类的救赎破坏的。弟兄姊妹，你是不是也觉得完了？我这一生完蛋了，我老了，我没有用。亚伯兰跟他太太两个人听到神说他们会生小孩，两个人都说同样的话，100岁的人还能够生小孩，他亚伯拉罕在喜笑，他的太太也同样在喜笑。但是你知道吗？赎罪祭跟挽回祭跟神同在，是使他们夫妻两个不能够生小孩的时候，仍然可以有生育，恢复生育的功能，生出以撒，这叫做挽回祭。果然，神先向亚伯拉罕说：“你要给他取名叫以撒。”明年这个时候，他在笑。隔了几个月以后，神又特别显现，用人的肉体的显现，然后去拜访他们夫妻。这个时候，神对撒拉撒来说：“你要取名叫做撒拉，你要生一个儿子。”他也是同样喜笑：“我老了，月经断绝的，怎么有可能？”弟兄姊妹，他们夫妻俩都说不可能，但是我奉主的名对你说，你现在在认为不可能的事上，如果你曾经领受过神对你说的话，你曾领受过神说我对你的计划，对你的旨意是这个样子，你说我糟糕了，因为我已经不再有可能了，我只有以实玛利。不，赎罪祭跟挽回祭跟神的同在，能够让不可能恢复怀孕的系统、生育的系统，真的生出了一个儿子，所以取名叫以撒，叫做欢笑。如果不是赎罪祭跟挽回祭跟神的同在，今天我仍然在吸毒，他仍然是两只脚，仍然是什么？不能够健康的走路的。所以弟兄姊妹，我现在奉耶稣的名对你说，现在你觉得不可能，如果你曾经神跟你说的话，结果你抵挡了神的话，你犯了罪，破坏了神的计划，我奉耶稣的名，你今天现在要相信赎罪祭，要相信挽回祭，并且渴慕神的同在，渴慕恩膏，耶稣的血，耶稣的生命，必然让你生命中的以撒会发生，你会再次的欢乐欢笑起来。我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你有没有听到这样的祷告？也许你觉得很多事情没有办法，甚至你不相信它会发生，但是神的计划它永远不会因为你的环境的影响，但是会因为你的不幸而受影响。所以当你像刚刚说到的，当他们不相信神给他们的计划的时候，它不会发生，但是当他相信的时候，这样的话语就会应验。而这就是为什么仇敌的计谋是让我们不信，
但是当我们依然相信，我们依然坚信神的话的时候，这样的果效它才会真实发生。你说神的话到底有没有果效呢？到底能不能翻转吗？就在于你的相信，在于你的接受，在于你就算因为环境你觉得不可能，但你依然相信它会发生，因为有神同在的恩膏。是有这个恩膏，所以弟兄姊妹，真的让我们渴慕恩膏，让我们渴慕圣灵。是我们渴慕圣灵跟渴慕恩膏的时候，就好像你跟你的朋友，当你不断的联系的时候，你就会跟他熟悉。同样，圣灵是你最好的朋友，所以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可以重复再听一次，重复再观看一次。但最重要的是，当你渴慕，当你相信的时候，这样的恩膏才会真实落实在你的生命当中。我们期待下周同一时间与你在同一个地方天堂咖啡厅相见。我们下周再见，拜拜。拜拜。